嘿。主人有令，杀禽斩，若有失手，自刎谢罪。领命。领命。公主大人，你终于醒了，你不知道人家有多担心你。公主大人充满了雄性野蛮的气息。出来，出来受死。不愧是我最中意的公主大人啊。给我滚出来，出来，都滚出来。公主大人散了散了散了，好像好开心啊。谁看球看了一半还能高兴得起来啊？哟，球场有什么好看看，有有球球。你大大，你有球。干嘛啦？你们是谁？你们在说什么？亲人在哪儿？我要杀了他。这不是婚房，这是坟墓，是爱情的坟墓。从此我的心也随他游走，再也找不到灵魂的归宿啊。叔，咱俩争了大半辈子，简直两败俱伤啊。秦展，林月，我为什么要跟林月争秦展？你们在说什么啊？三哥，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吗？三哥，你是想起来了吗？
腿，公主大人的腿是我的。斗成这样，如此胆小。韩一，跟我回家。行，你到底是谁？韩一，你看，这里面好多蝴蝶的。蝴蝶啊，蝴蝶，一个漂亮的大翅膀，真好看。哎，你想摸一下吗？想。来，阿姨，摸摸它。公主哥哥，对不起。没事就好。阿姨，我们回家吧。使点劲儿，咱们中午刚吃的鱼翅呢。滚！这三个废物竟然摆脱我的控制了。秦展有两下子，不过你内力尽失，经脉尽毁，就算是有了他们三个，也不过是废物一群。国师，国师此次御驾亲征，大军士气高涨，明日定可拿下开封。大宋的公主可在开封啊？这个不巧，大宋的皇上生的都是男娃，没公主。那我去干什么？去去去去去，出去领死！
郭师息怒，此战若是得胜，拿下大宋便可直通大理。据听说大理国的皇上风流倜傥，妻妾成群，私生女更是数不胜数啊，到时候就可以……对呀、啊，段王爷。你这个提议非常好，事不宜迟，今夜攻城。啊，这国师轻功了得，日行千里，大军还在后边呢，我等不了那么久了，收拾收拾出发。好，属下这就去办。国师脑袋是被驴给踢了吧？你想什么呢？属下不敢，属下是在想雨辰固守开封，我们是生擒还是活捉？生擒还是活？我怎么选？你脑子是不是被驴踢过呀？国师料事如神呢，属下三岁那年确实被驴踢过。好了好了，起了吧，去把那个黄二代给我抓过来，我要跟他好好聊聊。黄二代？就是那个大宋的皇太子，整天嚷嚷着什么人在城在人亡城亡的那个小子。哦，您说的是赵旭啊？啊，对对对对，就是他。去吧，属下明白。嗯，被驴踢了。恭迎公主大人重掌灵鹫宫，恭迎灵鹫宫圣女四大护法涅槃回归，拜见公主大人。好久不见，公主大人，你可算回来主持大局了。对呀，那哮天真四处作乱，烧杀掳掠，他是无恶不作。盟主雨辰正在开封拼死抵抗，好不容易盼您归来，我们的大刀已经饥渴难耐了。恳请公主大人带领我们讨伐贼人。但是要对付哮天真，人多也不一定管用。不不不，公主大人，这哮天真他可是武艺超群啊，他的武艺跟公主大人您也不相上下。我们也前来给您助战，好添一份胜算不是？公主，我们能帮上忙的。咱们人多力量大。一定能打败哮天真。我等愿追随公主大人决战哮天真。我自有安排，这次我只打算带我灵鹫宫的兄弟去，如果赢了就会天下太平，但如果输了，到时候我希望各派各自去应付，但是千万不要做出无谓的牺牲。拜见公主大人，拜见公主大人。这趟辛苦你了，义不容辞。秦展就此暂别，请大家好好保重。秦展看似凶恶，但内心是个好人，虽然他走了，但是还有我。赵公子别说了。那行，走吧，我们再去巡视别的地方。
雨辰难道终于被我打动了？我是不是应该矜持点？雨辰，你要做什么？放手，我不是在抱你。是谁射我？射你咋的？啊？啸天真，我正要找你呢。哎，你们都下来吧，我是来接管大宋的。就凭你等，也敢看我百万雄师？狂妄自大！花二代，我看你是不服啊，我就让你尝一尝天真的怒火，爆梨花刀！我要为秦展报仇！报仇？报什么仇？秦展又没死。哟，说漏嘴了。你说什么？他没死？他在哪儿？嘿嘿，逗你玩儿。混蛋！来啊，抓我呀！嘿嘿，抓不到，抓不到，抓不到！贱人！你们四个放我下来！雨辰有危险！王爷，大局为重啊！是，大胆放我下来！王爷，你死了谁给我们发月俸？想气死我啊！你们再不放我下来，扣你们月俸！扣，总比没有强。你们在里，想把我气死呀？我乃大辽猛士首领，有点本事，兄弟们上！练了那么多年，看来本王今天要展现我的绝技了。弹指神通，变成了，成了。不会再逃了，练个弹指神通练了这么多年，还只能弹弹棋子。身为王爷，如果没有你们，难道我要一直逃下去吗？说什么废话呢，快走啊！来呀，来杀我呀！区区一个辽国小卒，本王就要逃，本王何以平天下？来杀我呀！
王爷，快走啊！逞什么英雄？你们这为何？我们兄弟四人闯荡江湖，凭的就是忠义二字。对呀、啊，快走啊！我等死后，就请王爷给我们建一座忠义庙堂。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我连累了你们。走啊！碍事的，杀！二哥，二弟，你！王爷，组织兵马，与啸天真决一死战。是。好你个小贱人，你把我飞刀给我毁了！你赔我飞刀！那你先为秦战偿命。还来，我还有。别装了，你内力没剩多少了，打不过我的。当年秦展把我的那些妹子都打走了，我也得欺负欺负他的妹子。这么下去会被耗死的。雨辰啊，你听，哇，我的几十万大军马上就到了，就你们这，你觉得能挡得住我吗？废话真多。果然好胆识。雨辰，要不你就跟了我呗，我会替秦展好好照顾你的，他泉下有知也会开心的。找死。这是你第二次伤我了，自从上次被你伤过之后，就不能自已。你是这个世界上唯一能够伤我的女人，所以我一定要得到你。谁敢射我？射你咋地？黄二代，啸天真，我开封铜墙铁壁，今日定让你有来无回。我大宋将士将与你血战到底，众将士听令，今日我赵旭与各位同生共死。同生共死，同生共死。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同生共死。雨辰，你觉得这个城墙能挡得住我的这些大辽猛士吗？
楼，清风吹拂锦绣，满园不敌你眼神回首一目。七月杨柳黄酒，折折念过眉头，中穿越玲珑，遥相对，请回首。远山如黛，细雨如秋，清水似玉，浮光清流，绵绵素雨，道不尽悠悠人情中。秀美秀恩爱呀、去死！你们，
哎，大权这边先带到。